对，借这个低潮也叫健身高潮。哥，近期快背不好，理由是我键盘坏掉了，滑鼠坏掉的时候，心悸吧，上了手抖，使不下力啊。我不知道，我现在活到100多岁，我现在这么早就死掉了，这念佛成了稀巴稀掉了。我最近悟到建设低潮就是高潮时期，还有这些东西。其实要花小时时间，如果做的比较大的话，花小时间。对，我今天简明一下，然后您不会说的。啊，欲望四大题，欲望有哪四大题呢？我们前面说过，欲望有低潮期、高潮期，现在我们把它分为四大题，为欲望消灭期、欲望高潮期、心理高潮期、叫心烦意乱期、身体高潮期。而且我们会仔细讲解四大题的特点、东西的。然后呢，最近我发现那什么。如果你吃葱啊，欲望就会变很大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要能让欲望的瞬间变大的话，你可以增加欲望的你的欲望休眠期。你可以吃点葱蒜辣椒的食物，让你从欲望休眠期变为身体高潮期。什么叫欲望休眠高休眠期呢？在你身体心理欲望都非常低的时候，称作欲望休眠期。这个时候呢，最容易发生忧郁、抑郁的情况发生。如果你有精神病的话，这个忧郁会更加严重。那如果解放呢？因为右边提解放，最好的解放就是吃了大蒜葱啊，那你早解放了。不要吃垃圾食物啊，这是最好解放了。然后最好不要吃，不要什么，要早睡早起啊，对不对？反正意外休眠期是每个意外都接近，类似女孩的月经啊。欲望高潮期，身体一心理欲望最高的时候，这个时候通常会一直很想看色情东西，想要爽。其实这东西就是有时候像我直接早上就经历过欲望高潮期了，突然吃了爽，然后一心里一直性幻想。但是欲望高潮期呢，不是每天固定来的时候，就是这个有时候呢是突然来有突然离去，可能一小时、一天、一个礼拜就有。但是我有一次一个礼拜意外高潮期，连续打水要3次，即3天3次，然后连续3天，最狂是1天7次啊！意外高潮期受不了，心烦意乱期，身体意外很大，而心理意外很小的时候，身体意外很大，这叫心烦意乱。我这是意外，心烦意乱期啊！心理意外大人在什么？身体意外大人在什么呀？可心里面意外，有意识控制手淫。这我们要是心烦意乱，读不下书，静不下来，心烦意乱期最容易破戒，其就是心烦意乱期了。这条件怎么解决？我也不知道，你可以努力工作吧。对啊，接着是意外亢奋期，你身体意外大，心理意外小的意外亢奋期，这个时候。这样，这个其实是健身的理想状态，让你每天都充满精神、活力，不会疲惫，然后那什么，心里兴奋、开心的，拥有自信心的。那这个题我到目前呢，少数时间达到，大部分时间没达到，因为呢，心关一漏，我就会下去了。我希望有天可以把我的龟头给割掉啊，把我阴茎给割掉，这不有这机关就没题了。所以啊，这个欲望期，这个欲望亢奋期呢，是健身者最理想、最要的期啊！大家一定要动啊！总结，而且欲望期待期，必定练出成功。当你呢，可以彻底的把你欲望上面四大期戒除啊，你就可以彻底的什么成功了。但是这个也是很难了，因为你欲望四大期啊，你要了解27度，我现在有记录，跟我吃了那个恩特兰这种药物就没有那么记录。这乙酰阻断剂这种药物，真是不能吃的，吃了导致记忆力受损。哎呀，我都快疯了，这一集搞我现在是76天了，你这。最76天了，我感觉像心烦意乱、意乱期。然后76天的我也有看色情，也有梦遗，
所以说没有一个到汽车版这个半我也吃没有了。飞姐大哥基本上要看他的显示那么多比我还要高深，再见了。